的 energy， 就会让你发脾气。表演上面会有一些争执的时候，就比较会让我有一点，会有一点情绪。嗯，比如说跳排舞的时候，你回家看录影带，发现其他人不整齐，你会骂他们吗？会，就是会跟他们讲一下，对啊。所谓的不整齐是跟他不一样。我们有一个用词叫做很 full， 很 full。很 full 就是很正，是相等的。爆不爆？就是爆不爆？黑化的意思。啊哈。然后那个很 full 的来了之后，你们会采取什么动作呢？签名，帮他多加一颗爱心啊。这么装吗？可是几乎所有的歌迷朋友，我们都有帮他多加一颗爱心。那比方握手就会用手指勾一勾他的手掌。不能握手，不能握手，不能握手。为什么不可以握手啊？关于这个问题，刚才本来电话就 call 来了，就可能歌迷就提示，我们有三步政策。不握手，不拍照，不签名啊！不是不签名，是不握手，不拍照。没有，我在网络上大家都帮我取个外号，什么叫客套章？对，我姓张，我姓张啊，很多绰号我们在网络上。那还有什么？还有像他是毛毛迪呀，毛毛迪呀。为什么？因为毛比较多，是体毛，体毛。你体毛有多吗？有，胸毛、乳毛。毛我好像有看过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胸毛，你有胸毛？现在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吗？不行不行啦，现在这个节目。那腿毛？现在这个节目没有什么不行的。是的，来了。手毛、脚毛也都长。手毛还好啊，脚毛、脚毛也好。脚毛是，脚毛还好。脚毛有一点，一点。对，都长在肚子跟胸部这边啊，就是连着这样。哦。所以你们表演时，你从来没有露过胸毛啊？没啊。算有吧，没有机会。那牛奶的绰号是？我在网络上都叫牛牛，因为是歌迷朋友帮我取的。牛奶可爱。对，牛牛。昆达有吗？昆达的就美女达，不是美女达，不是美女达，还有一个什么那个什么什么浩呆，浩呆，浩呆，画比较少，包子。包子为什么？没有，因为昆达其实如果昆达变胖，只要看他脸就会知道，他这边会比较多肉一点，很可爱。对，他塞包子，就你看到他就想要这样，哎呦，这样子。奥妙，气氛会绝笑。你怎么这么好心，怎么关心我生活好无聊？就知道你想耍我，我有把握。其实你想打我，还是百年三遍让你踢一脚。还有一位好像很多的地方，我就跑得跳。始终知道你的伙伴比我大得快了，总有面前难掉，与我般的尴尬。你这种人怕没人受得了。不知道你为什么。